该入课了，你干嘛呢？哎呦，做数学问题呢？你这明明是在对鱼呀、不懂了吧？鱼可是可以帮助我解决今天的问题喽。怎么可能啊？不信，赶快来看一看今天的课程吧。Hello， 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大海老师，很高兴跟我们的各位同学相会在了春季的课程当中。那有的同学可能会纳闷了，哎，大海老师啊，怎么我们平时常吃的鱼跟我们做计算也有关系呢？是，对吧？哈，这很纳闷，这怎么能扯上什么样的关系呢？那你不着急，听完了咱们今天这一讲的内容，你就自然而然知道了为什么鱼也可以帮助我们来解决奥数里面的问题了。那么今天呢，作为我们春季课程的第一讲，还是老规矩，大家应该都能知道第一讲要学习什么内容吧？肯定是计算。哎，那就是计算。不过呢，咱们今天的计算呢，可是有一点点特别的地方，具有着承上启下的作用。那我们今天要来学习的计算呢，不再是我们熟悉的自然数，或者是那个位数特别多的数了，而是我们要学习的另外一种类型的数。这个在之前的课程当中我们也所碰到过，那就是小数的计算。这是新鲜的地方，但是它跟我们原来的联系在哪里呢？那就是我们在小数计算当中也有很多办法，都是我们在之前所学习到的。所以在这节课，我们既要来复习之前所学习过的各种计算的巧妙解法，同时我们要来学习在小数计算当中独有的一个跟鱼有关的计算方法。好了，那首先我们一起先来回顾一下以前所学习的计算方法如何来帮助我们解决小数部分的计算。那么首先呢，第一个排名榜首的就是我们最为熟悉的凑整法，从你二年级的时候是不是就开始来学习它了、那接下来咱们就一起来看一下。例一，请你计算 91.5 加上 88.8 加上 90.2 加上 270.4 888，这么多个数的和等于多少？这么多个数的和等于多少？那当然了，我可以把它从头到尾都加起来，对不对？但是我们说，那这样子的话，那就丧失了我们在课程当中的意义了，对不对？那巧妙运算，这哪算什么巧妙运算呢？这体力活谁不会干呢？对不对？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看完这些数之后，同学们，这其中有些数之间的联系，你找到了没有呢？比如说，我们都喜欢在做计算的时候，是不是都喜欢碰那种整十啊、整百的数，对不对？那这种整十、整百的数，比如说我们的3和7加在一起等于10，比如说12和88加在一起等于100，咱们也给它起个名字，这些叫做互补数，对吧？加完之后，尾数是等于0的。那同样的，在小数里面的话，那我们的这些数是否也会有这样的特征呢？比如说91.5，可是好像没看到，对吧？对，那好，不要紧，先放到一边。下一个88.8，找二结尾的，那你看看找到了90.2，对吧？是在小数点后面，一个是8，一个是2，它们两个合在一起，是不是加完之后8+2等于0，相当于小数后面的部分数就没有了、对不对？那一样的270.4呢？89.6。89.6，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两个数放在一起先进行加法运算，也可以把这两个数放在一起进行加法运算吧。那最后还剩下的这三个数能放在一起算吗？这是5，这是7，这是8，对吧？5.7.8，没有哪两个加在一起是互补的，对不对？可是剩下5+7+8，哎，非常好，这个0.5啊、0.7和0.8这三个加在一起，是不是尾数就为0了吧？对不对？那也就是说，接下来我们是把这个数和后面这两个数合在一起，三个数一起成为了一个互补的关系，对不对？那么这样子的话，我们把这个加数分成了如下的三组，我们来分别计算就可以了。首先，91.5和186.7，还有91.8是一组。88.8和90.2一组，270.4和89.6一组。那我们分别把每一组算完之后，那么这道题的结果是不是就自然而然能够出来了？第一组算完是370，第二组算完是179，第三组算完是360。那 OK， 我们的这道题目马上下面就变成了我们最为熟悉的自然数的加法运算，这个相信一定难不倒我们各位同学了。最后的结果就是909。好了，这就是我们的例一凑整法当中一个比较常用的方式，寻找互补数。当然了，在小数里面的话，我们主要就看小数点后面的数是不是加完之后有互补的关系。好，各位同学，第一题就说到这里了。